有说20岁到25岁，活到老，长到老。他是被打长高的吧？抽高的吧？比如说男的可以长到30多。你说危机会拿虚空吗？我觉得他们这阵容配虚空还蛮好的。危机拿虚空吗？魔的英雄他们对布朗出场有点少吧。这把虚空还可以，但是他们对布朗虚空版本虚空加强了。 是好难受，我也难受啊，还在蓝芝。打架的话要火枪一直打。你们有没有蓝芝啊？你们有蓝芝吗？火枪打美杜莎要队友帮忙。语言改英文更新就好了。啊，你们都没蓝芝吗？那我这怎么搞啊？什么意思啊？语言改。有的兄弟说蓝芝了，有的兄弟说没蓝芝。又是那套四号位宙斯加 SK。你们有的人说在蓝芝，有的人没蓝芝。这 SK 等于无敌啊，说过的呀。SK 宙斯双裂好吧，埋杀等于无敌。好，这把可以看一下怎么防好吧。我真的挺屌的，你插一个睁眼吧，宙斯电一下，补刀斧给你吃掉。你带粉又不一定杀得了，带粉没用的，你就很烦，你知道吗？宙斯加 SK 双裂，那就打 U3 嘛。我大退过了刚才，就是。我刚才大推过了呀，不让宙斯上的电是吧？他带粉刷他呀，可以啊，就把宙斯先打的，不他玩不了，就插个阵在那里，你电了电不了，你不能上来电，你电就死。你敢上来劈，你就得交出一条命。他去打野了。我刚才不是已经那个什么过了吗？讲道理 ，TSC 这阵容有点贪好了。语言改英文。哎，这不就进去了吗？是吧？进去了吗？哦，哎，进去了。我来了。妈了个！感觉 VG 的阵容不太好。哎，可以进来就去上个厕所。三个大哥太吃资源了，人马没跳到先锋盾之前啊，不好动。靠酱油呀，危机都是靠双酱油带节奏的呀，一直都是双酱油，危机就是双酱油厉害。就阵容而言 ，TNC 的看着舒服一点呀。对，在 TNC 前期有个宙斯，还有爆发，有个火猫还可以动。刚抠了一下脚学龙蛇，好吧，闻了一下好臭，妈的，感觉洗个手。我去、啊。和你他妈的臭脚臭跟脑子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妈了个逼的！抠就抠了，闻就闻了，臭就臭了，还要说出来？关键是我脚不臭呀。有一两句啊，萨这个坐骑为什么这么多人喜欢用啊？我觉得好丑呀。欧吉巴克。啥声音哦？什么声音？刚才这阵容选出来怎么就这么贪心啊？哎呀！哎呀，对手啊！两边都很贪哈，别说 TA 贪，你们 VG 不贪 ，VG 这种贪的很。讲道理 ，VG 得打个2-0出来吧，再打1-1就不应该了。龙神，发球，好吵。我觉得他们团队没什么凝聚力啊，我是他们打比赛就先冲着中队打个鼓，好吧，五兄弟一起打个鼓，激励一下对手。打个鼓，走啥位嘛，对吧？鼓先敲起来，气势不能输。
气势不能输。子龙这么早把假眼插下来，不怕太眼哥吗？都是手眼啊，现在插就手啊。你们有没有试过啊？就是开局五个人，甚至对面中路插五个棋子，干扰他的视野。插五个棋子。他一排在那个楼梯上。没试到。嗨，我妈被队友打伤了，什么情况？他去视野被对面人挡了。电了一下，电晕了。哎，这下路三兄弟。不是阿鲁三兄弟好凶啊，在眼上面好吧，好怕好吧，不敢动手，动起手来就是一个技能劈在地上，发现地上有个眼被吃掉了，好亏啊，这个符就不吃了哈。一人两符，和平开局。刚三吗？摸了一下，不是，是先打一套就走，这不算是刚三好吧？宙斯不加技能也不放电是什么意思啊？对他刚才一个技能都没放，好淡定。我蓝眼再回，等于走了。他是演员，淡定的一逼，神域火猫哟，啊，那这把人马应该是很肥的。还是勾兵？嗯，一般吧，看吧。皮队的人马，讲道理好吧？绝中绝中绝中绝。真的就是绝中绝中绝中绝吗？对。跟龙神的很早就打人马了呀，差不多吧？可以打个五开，有点水平了，这皮队的人马。玩归玩，闹归闹，别拿皮队的人马开玩笑。哎，中路补刀没补到这个正补。你知道为什么人马都皮鞋的人马玩得好吗？为什么呢？这个他有个梦想呀，他想长到人高马大呀。你他妈的有点刁钻呀，兄弟！哎呦喂，你他妈也太刁了！黑人都铺这么深沉的垫了吗？这伏笔埋的，他一本正经的在想为了什么呢？我他妈也在想，随便下面吹一下，到底为什么呢？出起来了，下路 SK， 下路要死了吗？哎，还好，宙斯要死了，宙斯，哎，不是幽鬼可能要死了，幽鬼，幽鬼有八个魔棒，死不了。SK 没魔了，哎，电这边宙斯，不让宙斯吃蓝，电到，电不到，东东，火柴跟美杜莎什么情况？哎，快点兄弟，有仙草，仙草，哎，还吃个大药，还可以。哎，这边能不能看个瞄准？这么凶啊！看个瞄准把他啊，不到，两兄弟好凶啊，中路还好没被打中。火枪走位有点凶相。是绕到对面的高地上去把这个符吃掉的，但是这个对线五开，这个对线幽鬼有点舒服了呀，幽鬼这个十二个刀了，幽鬼这个河现在怎么说呢？他对线不算弱的大哥，好吧，他真的不算弱的，滚你妈的哪不弱了呀？幽鬼强呀，能力强呀，幽鬼都不弱了吗？哎，丢补刀符啊！我以前年轻的时候也是。这么细的，这不是机操吗？当时我丢五刀斧的时候，还没人这么搞呀。哎，中路单杀了吗？丢五刀斧，看一下中路。哦，有没有？有？什么叫没了呀？有现场？别来，千万别来！大药，不用涂，他死了好，他死了。对他死了好，他就是想死，他还涂大药呢。你看他这样，你看美杜莎，美杜莎就吃一百多块，他吃四百多，四百六，四百六十四，一百四十二。哎，费德这边，费德有魔棒，死不了，他要秀。哎，怎么不吃？哦，吃魔棒了还死了？吃过了还死。别懒，这人吧很尴尬，碰到神域者，他被动叠不起来，这无限 A 他。问题不大呀，他大哥火包弱呀，火包没刀呀，没刀呀，火包弱，没被动火包都打不过他，火包就是个废物。我发现皮鞋的补刀怎么这么多，我都没注意。皮鞋说了呀，他舒服呀，你看这个火包才8-0，他22-13。皮鞋人马果然玩的好，好吧，绝中绝中绝。局
取回来，一个踩踩到了，但是杀不死啊！哎，有叉跟着，戳插一下，哎，这恐怖！操，234，OK。我的妈呀！我没补刀补进去的吗？这恐怕想进去，他没吃，他下路。哎，怎么又卡了？下路 S 跟这火猫刚才是想想吃进去的，但是又想了一想，好吧。我刚才补到一看红绿灯了呀，这补到直接红绿灯了呀。啊！火枪也是压这边美杜莎半级。T.S. 我的，刚刚找打火机去。Go。宙斯在罗密法，看看这边。大王是没药了。刚没补起来，已经没打的。宙斯还有罗密法，他没补起来，这边烧一波野怪。宙斯密法能不能裸出来还蛮关键的，好吧，这英雄裸出来就舒服。讲道理，他这把他两百，哎，扫地符，这个符不敢碰上路，吃不了，只是自己家的。哎，这 SK， 哎，他要来吃，这 SK 我才这手速啊！哎，可以烧呀，飙一下，飙一下，有鬼没跟？哎，是吗？有飙吗？哎，为什么有鬼不飙一下呀？吃魔棒飙一下，这个 SK 不死了吗？好吧，没想到能留到的应该是。啊，沟通失误了呗，有鬼想去线上补刀，没毛病，补刀优先嘛，大哥是吧，大哥想法可能是，但是这个是三号位 SK 哎，他这波又有刀又有经验，很舒服的，也是吧，也行吧，但是这幽鬼还是应该是风格问题吧，进化一下，有没有不进化了吗？哎，那这边在尾随美杜莎，哎，经济蹭个经验好吧，哎，反补了一下，哎，车费反补了， 好生气，哎， DY 可能要死了，死了，死锅六分钟了，切一下精气吧。右位怎么打着打着被放养了？他觉得有六星，他现在这个装备可以扛压。哎，他买了个大药过来。哎，有鬼！拉满。哎，这边还拉大爷，拉了两波。上路再打起来的话，右鬼能开大。哎，打粉了。但是 SK 能递回来吗？递哦，有递的吗？递一个一级递，递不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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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递位置不好了，少了两个近战兵这里，哎，又个六级了，上路皮队竞技第一，没机会，这火猫才四级，好难受啊，这火猫玩的，现在练皮，拉比克莱中被眼看到了。火猫补刀被压了七，哎，这 SK 能杀吗？拼了起来，死了，牛逼！早点爆呀！我靠，只看到了一具尸体！我他妈的才切下去，就马上就给你们说了呀，兄弟，都死得太快了呀！人马，人马是吃假腿的，好少见了。这就是我专业的地方啊！人马出假腿为了压补刀，难道是？不晓得，好少见的。基本上都是相位嘛，但是皮队出装肯定没问题，好吧？学就对了啊！看我见的多的是相位。DY DY，没事，强行冲的快要死。哎，这把萨等级好高啊，八分钟没到五级了。有人头啊，这把刚刚两个一起杀了 SK， 一直在拉野，等级不会低的。版本遇到了麻烦，没切到很正常，室友们没那么。没切倒是挺正常的，我也觉得是。你们说我也可以啊，但是别过分。别过分。没切漏人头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？我自己看也经常漏呀。
有些需要看，回头看一下尸体啊，大概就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哎，巨猎者拉了波野啊，勾了波兵线。这个时候我就不得不说一句公道话了。他们官方视角，我刚刚用了三个都漏的，那是的呀，一个切到了，这官方这么专业的人了。这边下路提了一个人，上路级，有粉，打死了，但是乌本没标，防住，防住留了个地，乌本没标，要不要马上有下一个，差不多拉回来，搓一下。能把开大，又开大，哎，还要杀了，宙斯，比特也来了，这一波战神就打得很漂亮，牛逼，而且人马很肥啊，上塔也破了，上塔也被破了，敌对这边是已经是挑战了，挑战头巾了，不对话了，不对话了，你的皮队这个人肥了，他就骑你脸，是的，打得你大哥很难受，夜眼中塔正在消融。下路打，没动手，还没六级，不用吃到六了。一是这本书给大哥吃，这个萨尔就是不用吃。给皮队吃吧，要不？我觉得萨尔要吃啊，萨尔要吃，说萨尔的地的都留不住，要到八两级 C 店的萨尔得到八。两级萨尔，那就两级是有点尴尬，好吧？阳神，萨尔这版本要到八强是级，三路符提前冲一个，也是吃了三符。三级地够用了，1400吧，感觉够了呀，不用1800呀。八级输，然后想怎么地怎么地。预约者直接在一个标拉回来，狂出大招，肯定死了。哭哭，给老子死！给老子死！给老子哭！开雾了，中塔了。哎，破雾了，三十。看到了，想。巨绝者想开雾做眼，被人发现了，雾白开了。巨绝者这把直接出善师啊，善师打美杜莎还可以。分身闪失。这英雄裸辉耀很蠢。裸辉耀蠢，裸善师也很尴尬，一般都看较多的都是分身。先出单刀嘛，一般都是单刀善师。人马开大，中路撤退，中路动手，吃宙斯，宙斯又死了，再死一次，在右边。夜眼建筑全面加固，皮中了。皮队这把火枪大美杜莎就是要把美杜莎中塔呀，拔了中路美杜莎中塔，火枪那个。这把皮队已经制霸上路了。杀塔，太磨了，太磨。我永远不可能被压的，只可能是塔。滴一下火猫，然后这边宙斯神域双 TP 开大招给视野，他放弃了，怎么想走了？买了两个眼，没掉钱。夜宴上塔是不是有裂缝了？是的。这边美杜莎怎么这么肥啊？美杜莎好多远古啊！输了呀！他永远不可能被压，压的只可能是中路那个塔。又拉到了一二三四四波远古。现在不是拉不拉刀点按下 shift 就可以看到了吗？拉不拉得到吗？对呀、啊，他有那个提示的呀。shift 吗？只要买了这个 plus 对吧？啊。有那个拉野提示跟拉野方向的。为什么按了 shift 没用啊？你小号没买本子吧？没有，你打的时候才看到呀。有本子吗？不是，你没在打，你在观战呀。观战就按不了吗？哦，我们是艾特是吧？艾特就艾特了，我按念错了嘛？啥区别？没区别。是 auto 吧？那个 shift auto。你妈逼，那个是 auto 跟 shift 的。那个，我的妈呀！差这么远，狗哥带笼子里去了。狗哥带到笼子里去，故意的卖个破绽，知道吧？胖头妹还是挺容易进笼子里面的啊。关键是我打酱油打的少，我不拉野的。拉野现在舒服，就是可以收钱，拉有钱有收入。哦，有这个美杜莎，挺重要的。美杜莎，这个美杜莎。但是其实宙斯，其实那个火枪也不穷呀，胖爹。啊，这边还有幽鬼呢，还有皮队呢。不过
讲道理，会刷没什么用啊，要会打架呀。哎，拒绝者没出丧尸了啊，好消息啊，这个盔要没问题。这个局势可以考虑，都站得挺稳，都可以。再刷呀！敌对跳刀了，以前那个闪失打一波，以前配合用的闪失版本能进化的版本特别 bug 好吧？是的，那个丧尸我特别喜欢出好吧，各种他妈。解状态什么的，哎，这边这边被杜莎，哎，老板开刀，妖怪大，完了，杜莎开出了大招，开出了大招，皮鞋有跳，状态要打，要打，皮鞋缠住了，流到了，逼过来一个被抓，要死，被杜莎还要死，都得死，这次也要死 ，SK， 这次没死，纳比克有魔法盾，逃了很久没有死 ，OK， 杀了个美杜莎，还行，这波。这波很凶，哎，皮队这么凶，问题不大，皮队好用。怎么杀不死皮队？飞魂 TC 留了火枪吗？哎，巨人怎么还在逼塔？火枪打不死呀，哎，反补了，塔被反补了。是。这波打完，大老师给出了80%的胜率。看看火枪在幽鬼的后期还能打出前期优势。打军服看一下 ，VG 有概率控到三个，但是这个小萨控服应该是两个。哎，看见了！我！我操！打一个花，感谢一个没中。踢一下就死，踢就死。正受到攻击。这个 T 是不是消了一点点啊？好比。什么吗？还是180啊？什么东西啊？这个火爆的无影拳，150呀？什么无影拳什么？我不知道啊，没注意好吧？是我眼花了吗？我一直以为是180，这不是160吗？这里上面显示，我还以为这个版本消了一点呢。我猫没改呀，看技能不就知道了吗？改了会提示的呀，我知道呀。有人留到了，留到了一个，我马过来，还一个啥？一个地，还好像一个反出 ，DC 没死吗？还是死了？没死，举一下，皮特大，皮特大杀死了。有没有地？有没有地？哦，三级，才两个，没有到八级，能买一个双彩。哎，宙斯，宙斯被救了，这。骂空血，哎，宙斯没死很关键。这宙斯刚才没死，回头了，神域大救了。哎，自行回头了。火枪这个点打架特别厉害，但是幽鬼在打钱问题不大，快喝药了。火枪大美杜莎就是火枪前期要打架，多来打架资源。火枪到后面只能被自己保护 ，BG 不亏的。他前期能保护队友，火枪的英雄。中后期就不行了，马上会要，但是17分钟。但是有一个坏消息啊，这把经济一直没甩开，还是3000啊，不少。双方都是大沙子呀。有鬼会要大概18分钟会要啊，马上就会要了。这个打拆了呀！这波小野上塔是不是有裂缝了？这个打拆了就要拆，也不是有鬼拆呀、啊。叶岩雪去搞小弟拆啊，大哥打钱，没毛病。拆他脏活累活你，我不干。这边双方都不知道啊，这边以为这边要守，那边以为那边要守。天辉雪藏了，看了人头头不敢动手。漏了，可以拆了。上下路等于换个塔吗？日野上塔是不是有裂缝了？天辉下塔，两边终于有人按耐不住了。妈逼，弹幕真他妈笑死我了！我操，怎么了？新生代四大西啊！塞拉基、塞老师、塞拉眼少，没听懂。反正就塞老师了。加一。啊，我可能比较冷，我可能笑点比较低啊。我也没听懂。正受
他一个人觉得特别好笑，然后我们三个三脸懵逼。你们可能笑点比较高，冷笑话。哎，有鬼快要了，有大，这波搞一波，就是要打。SK 没跳，分针面纱，但是美杜莎是分身斧了。小胖还是很肥的，一直在竞技全场第一。小胖的火枪我看过很多，哎，SK 刷钱是真他妈的快。踩到了，有没有真眼？放大，放大，直接秒掉了。分针面纱，直接放一个。OK。这个火枪一直在打架，也没刷什么钱，但是经济就是特别高。我关注过他的火枪呀，他好能刷啊，他火枪。胖迪，胖迪，他上个麦就打火枪，就是刷钱特别快。哎，美杜莎，美杜莎，看看能不能杀。啊，没大了，不过，但是好像不太好杀呀。一个 C 把皮特摩给打干了，不好杀，不好杀，可能费德要死了。被地走了，费德要死了，转过来，没回来了。费德这个位置就是皮鞋的不对了，对啊，他在这个位置动美杜莎的时候，队友就是走也不是，打也不是。玩我玩萨尔地火猫有扮演权好吗？我天天被火猫反杀，你就去地火猫。没用呀，你萨尔地火猫。是没用，那不你问魂那就回来了。是敌对没蓝，他抢符，这边是三符。地火来一个宙斯。啊，这宙斯应该是没有了。大刀直接秒掉。这边看到对面人，下面什么？5000、4000，反打不了。小胖快 BKB 了，差600块。这把美杜莎打到后面挺难出装备的，他出魔龙枪这种也没用，他打不到火枪手的，这火枪白捡。要打切入装跳刀的话，又有一个幽鬼，难受。哦，我爱这套出装，好扎实啊 ！BKB 一顶。哎，小心摇到。单杀，跳大白杀戳，炸买一送一了吗？哎，拉比克戳了一下，完了，还是要死，还是要死。这两个酱油被击杀了，有点伤。这美杜莎应该是出战撸装的，这个火枪得交给这火猫。哎，骨灰盒算不算魔法伤害？纯粹吧。他没写纯粹伤害。大骨盔好像是纯粹，小骨盔不知道。小骨盔好像是魔法。算魔法伤害的话，那 SK 刚刚分身面扎是不是有效啊？能不能低回来？哎呦，差一点，低回来应该就死了。橘子还敢上路去上路打这波线吗？有点危险啊！本来领先快5000了，现在只领先2000了啊，3000。给毙了，好像。两个人视野，观察一下视野方面，好吧。现在这边危机的眼都喜欢插这么刁钻啊，这 TNC 的危机高太远。好。感觉地图上信息方面的话，还是这边 TNC 好一点，TNC 打不起来。信息这个，这个 SK 藏得深啊。宙斯也很穷，这个宙斯没地方打钱，他很尴尬，你知道吗？大家架打不起来，没有人头收入。哎，什么呀？没事呀。哪边？刚炸，有机会抓到那个 SK 啊。这波我看到了，有假眼。锅点等人，意思是？哎呦，我他妈的！守株待兔。三大 C 是 CCNC， 你妈有三个 C。这波要打一波，不敢上这个坡。火猫为什么最近都在做这个大勋章啊？给美杜莎戳的吗？美杜莎一定是冰眼了，这波冰眼了。误打误，一个 TC 两个，很危险。开火打两个，那个 TC 死，那就被秒掉。美杜莎，我看一下，大力吧，这波好像不是很好打，感觉。但是有 BKB 火枪了，但是 SK 也买活了。这火枪，哎，这宙斯，这宙斯什么意思？美杜莎没活了，低了下美杜莎，救了一下宙斯了，美杜莎没了，美杜莎被点死了，美杜莎死了，皮鞋，
狱长也被点死了，牛逼这一波！狂猫，狂猫有狂，火猫，火猫，那个狙死他，那个狙死他，狙死他，狙了，狙，哎，狙了，狙不到。那远了，远了，远了，太远了，太远了，太远了。没视野，没视野吧？这个十八级的狙，我操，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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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视野，是他第二个火飞的时候距离太远了。哦。火枪这波打了6700的输出，打了团队200%的300%的输出，好吧。幽鬼这个大招打了2500，其他人零啊，其他人300、900、900。你在哪里看的输出啊？点一下，打完团战以后，那个月亮下面有一个隐藏，有个面板回放。那个太阳吧？啊？中间那个什么吧？看一下。我怎么没有啊？我怎么没有啊？刚打完一波团的时候，它会出现几秒钟，你不点它就没有了。不点它就消失了，我知道。哦。嗯，刚打完一般那个图、哦，那个图我没看懂。哦。哦哦哦！不过有一说一句啊，这宙斯为什么这神域永远都是救这个宙斯啊？哎，夏洛，皮特找到了这边的宙斯，皮特要被秀了，皮特踩，太踩，哎呦，差一点点。皮特是故意的，好吧？皮特，不叫放你马，放你马啊！穷寇莫追 ，low money。不是啊，这个东西不知道不丢人呀，龙神也不知道呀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是故意的。那这我不知道，现在知道了，可以了呀。狙猎者分身斧，胖爹，胖爹金箍棒了，好肥。因为都是矮，知道的，我们放过这边宙斯一把。胖爹这个屌呀！惺惺相惜是吗？这宙斯打了这个25分钟还四号位还没有 A 仗，他妈的在玩你妈呢！他出的是秘法鞋，直接裸 A， 他所以他打不了架，他打架司法距离太近了。你看他十级，他十级天赋学左边，肯定点左边啊，想蛇的。这时候龙神有话要说、啊。点右边屌，右边发的快。就知道龙神有话要说。他美杜莎都没钱打了，他还想打钱。哎，看皮队，皮队，有个大招秒神月，神月应该是没了。哎，想了半天，空弹了一下，这个老逼。一个美杜莎能死吗？没控制了，大家。一个标，太大招。美杜莎，美杜莎，幽鬼死了，幽鬼怎么办？幽鬼这个位置太凶了，但是还要追，问题不大，但是问题不大，还要追，还是可以追，美杜莎 ，SK 也能追。OK， 那这样也不亏吧？火枪爹，火枪爹，胖爹，胖爹不是吹出来的呀。这把 OI 的秀，好吧，又是 OI 的秀，是不是这波可以？他就不该玩硬了，他打李逵那把选个扎实一点的中单，随便打。硬了，这英雄太那个了，太软了，太飘逸了。硬了，这英雄不能死，死了就没了。双倍符，要不打个盾啊？硬了，这个英雄在危机的眼里就是基本上的对线都能打，你要选别的英雄，他可能对线别人选个克他，他可能不好打。先选吧，可能在他们眼中妮娜这个英雄什么中单都能打。哎，对 SK 跳过来留人，跳了个埋杀。他凭什么过来留人啊？凭什么？果然打盾了，双倍符火枪，好快打的，打个盾压压惊。小鸡啄米图啊，好像个啄。幽鬼过来拿盾，兄弟。第一个。火枪玩的多吗，龙神？幽鬼拿盾。龙神有一手绝活魔枪。对，如果你要看魔枪的话，可以关注一下我。魔枪是什么？绝活魔枪，了解一下。把龙都给磨死了，叫魔龙枪。死灵书。哦，那个龙神跟我说过，看得出过，他说打路人跟别人学的。对魔枪，龙神一般现在玩火枪手会有对线会开三技能去 A 人吗？会啊，肯定要呀，这不是基本操作吗？么什么叫这也叫专业吗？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大狗之前有没有打那个超级电脑啊？没打呀。还好你没打，反正你也没打过。我打了呀 ，AI 吗？这是 AI 呀，我跟巨龙打的呀。就是诅咒打选手。我们在打道理，我跟 AI 还学了不少东西，好吧？
出门两个大药膏永远没错。AI 教了你东西，我感觉我跟那一把跟 AI 打完之后，他学了我很多东西啊。学啥？他这种都是进步的呀，一直进步的呀，他学我的对线呀。哎，怎么高超的技能是对线啊？他那个电脑被我打爆了呀。这走，这样子在人家高地下晃悠，这个就是叫推塔不让你看，不准看。地眼中塔已被摧毁，29分钟，经济领先11000。还有幽鬼啊，还有美杜莎啊，还有火枪，火枪打美杜莎。哎，雾出来了，胖爹不能死啊！胖爹流了呀！胖爹不能死，冰冰，哎，是火枪，右鬼赶过来 ，SK， 好，这火枪输出，打开出大招，打正面，火枪现输出，等于被点死了，火枪谁顶得住啊？没杜莎，没杜莎，输出位，这输出位谁能顶得住啊？拉回来，漂亮，死是肯定死了。石化了，持续时间好久啊！这个大，他学了天赋，他学了天赋，加2.5秒的那个石化灵士。哎，一个跳台，蹦，爆头，漂亮，跳狙，这就是传说龙狙，魔龙狙，这是魔龙狙吗？龙神，我操，敌对3460、570的攻击才打，有点快啊 ！SK 摇大。上火枪！上火枪！火枪被火枪死了！我、啊、操！1300！哎，这一波打不过了，赶紧撤，兄弟！幽鬼赶紧走，不走！完了，我感觉这个幽鬼不死血赚，幽鬼只要不死就血赚。哎，他那个假眼死了。我是感觉他两条命没了，两条命没了。应该是救不了。兄弟，有没有兄弟能救一下？救不了，救不了，没办法。队友大吗？平时没大。哎，动都动不了，动不了的呀！小哥哥，小哥哥，我有98斤，有八倍镜吗？幽鬼吃了本书，看到没？大哥吃书啊，30分钟书啊！以后我打幽鬼，我也要吃书啊！那是买的吧，给队友的吧？他给队友买本书，他真的是给队友吗？他放在他的小背包里面，兄弟藏着。你打幽鬼想吃书，你得跟读书王了解一下呀。龙神，你会给队友买书吃吗？龙神，龙神，你会让他给幽鬼吃书吗？我经常给队友买书，我没享受过龙神的书啊。我享受过被龙神卡了一本30秒的，我享受过巨龙的大药跟小蓝，好吧，专业。我跟你说，我玩酱油，我认真起来，我自己都怕。大狗认真起来，我也很怕，好吧？保我的时候老是偷钱，我操！哎，他们这个大力反正补不到，你肯定补不到。我补了。是的呀，找机会啊，肯定要看到。他偷了你的刀，他还振振有词，你这个刀你肯定补不到。所以我以前喷他的时候，我就老喷他。对吧，自己错就错了，还天天找借口。那不能直接认错吧，是吧？他有没有这种操作和他错假装帮你耗对面的血，然后把你的远程兵给补了？肯定有呀，这不基本肯定有呀。错就让我一直错下去吧。我还记得以前改的啊，大狗那个牛头，你妈那个逼的跳刀他妈逼。山上了，我操！打起团来，一把跳到 CD 了，在那里当眼，我操！我昨天就给我弟弟老蔡买了一本经验书呀，谁说我不团队？这把应该是问题不大了啊，这把应该是问题不大了。我觉得低调点，除非 VG 犯法。胖爹这个装备讲道理不好输啊！买了魔龙枪加多少攻击距离啊？140。
25。我想说这个整个三代盾这个 A 账给谁了？这个 A 账是不是要给这个幽鬼啊？肯定是给人马呀，兄弟。给人马有了，哎，人马有，人马有了，人马有了，那肯定是给萨尔呀，还是给拉比克呀？萨尔啊，怎么会又应该是萨尔吧？拉比克呀，萨尔，我觉得应该是萨尔。都行，这两兄弟都有资格享受这个 A 账。给幽鬼呀，幽鬼好玩。给幽鬼拉比克一票啊。萨尔一票啊，有话要说。拉比克是最不配拿这个 A 账的，好吧？萨尔和幽鬼。哎，火枪，火枪的 A 账萨尔用来的？萨尔一票啊，萨尔一票。火枪的 A 账是什么？拉比克一票，拉比克一票。神战升级作用范围400，这么多技能干嘛？放不过来的呀。280，这一个范围、哎、先走北渡沙，北渡沙好久，这个船被吞噬躲了，但是幽鬼开大了，我皮队天天被秀，为什么我皮队天天被秀呀？别秀我皮队了，我皮队怕过谁啊？那个美杜莎开出 BKB 了，下波团不好打的呀，我皮队幽鬼也没大呀，对呀、啊、VG 就是整队啊，拿到下个盾上高呀，幽鬼这边4000多经济可以跟装备，火枪也能跟个大殿，大殿带盾，幽鬼出个蝴蝶，哎呦好强！火枪这个经济再跟的话也差不多到头了。哎，现在有8个神装，很难到头的。他们这边 TNC 这个阵打的后期不是靠美杜莎的，就是靠宙斯火猫 SK 这几个英雄的。这个神域打团只救宙斯，从不救这美杜莎。肯定啊，救美杜莎没用啊，美杜莎活下来也没输出啊。跳台，踩住了，你的根本就不怕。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。人马还留了个大招，你什么意思？美杜莎没 BKB， 能不能递回来？看看 BKB 是不有？这叫宙斯，宙斯死了。哎，举过来一个美杜莎。举。买火宙斯，美杜莎开 BKB， 是买火，但是幽鬼躲一下，幽鬼都被秒了，火枪位置很完美，有没有视野打输出？还在往前走，哎，幽鬼，美杜莎，火枪 BKB， 赶紧先走，大招好了要退，哎，救一下救一下，哎，这火枪怎么办？这火枪怎么办？这火枪怎么办？打开了个大招，完了，但是哎，美杜莎了，快死了，美杜莎也死了。幽鬼来了，幽鬼来了，幽鬼来了！火猫 TC 捆住了，掉一个火猫，没技能了吧？你没技能了吧？没招了吧？没技能了吧？晕了一下，没了吧？漂亮 ！SK 还在旁边啊，火枪买活，买活了，要一波打死，要打死，要打死，一波打死了，他要一波打带走了，举回来，举到了，举到了 ，SK 摇到了，又是他，三个，谁开出了大招？打输出。拉比克吹风躲一躲，拉比克死了，拉比克买活死了，幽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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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做 SK， 这时候点一下踩住，往后退，幽鬼要退，幽鬼再回血，胖爹胖爹来了，胖爹胖爹推推输出，翻两个，我切的啥？我不都切到了吗？这波能不能推啊？皮队好硬啊！这波肯定要破一路 VG 火枪胶板，必破。破了还可以去打盾。正路港道里这边破这一路也不怎么赚，这把火枪是满活的。盾打了就赚了呀。是买的吗？两路哥还不赚、哎。胖爹怎么办？哎，有火枪了。问题不大，问题不大。有 BKB 有 BKB。小场面。你还要来？没有，他没有，他没有。躲一下宙斯的雷雨，你还要来？带走神月，又要打？你还要来是吧？哎，上路恢复，有个回复符，上路恢复，可以打盾。这皮队，皮队要过来，给皮队，这符给皮队吧。这符给人马可以打这个盾，这个盾有那个吗？哎，胖爹说，这是没有肉山这个盾。对了一下，没有耶。这个盾说我不爆啊，我这次不爆。这是第二个盾吧，哥哥？第二个盾，第二个吗？一直是你们在说第三个呀，我不知道呀，第几个呀？忘了，我没说啊。我也没说啊。
我们都没说。哎，三秒火车，老板开出大招，上一个大定做，看个嘴脸。SK 是买模式的，带走一百多秒，看能不能留这个美杜莎。哎，美杜莎，他没开 BKB， 他想打吗？顶出来。大被带走，火枪在输出，孵化两个。哎，这狗猫皮鞋有没有跳彩？皮鞋，好吧，这一波无敌。牛鬼还来了，宙斯你也想跑？宙斯想多了，你就别跑了。哎，活的宙斯没了，鸡了呀！鸡了呀！这把经济差距太大了，火枪美杜莎这把零输出吧，我感觉没火枪，美杜莎就没输出过，这个美杜莎头脑的位。装备这么肥的美杜莎，我一开始以为他要出跳刀，你知道吗？我一开始以为这美杜莎跳进去输出的。皮队还在玩玩什么呀？皮队，多了。不知道皮队还要跳舞。但是有个幽鬼他很难受，好吧？美杜莎打火枪是可以出跳刀的，直接跳火枪点，出兵直接起火枪点。GG，GD 爆了，爆破，稳住啊，稳住，别学上一把。看一下，看一下这把，看一下你魁吧。